陆军云豹八轮甲车车队从大街上开过，气势磅礴，一旁还有大批民众拿着国旗加油打气。20号上午驻扎在屏东的陆军机部第333旅执行战备征询训练，为22号即将展开的汉光演习提前暖身。而现在国军也公布了今年度汉光演习的最新预告片。预告片中，借由官兵发动侦搜车的引擎声，象征是地面守护者的声音。这次汉光演习有别以往，除了无剧本和实战化演练大幅提升民众的建军率外，国军也融入动画和 AI 元素。汉光40的动画科普影片，就像打电动般模拟敌军侵扰时，国军在海岸边架设35快炮、天空三型飞弹车等防空机具。不止如此，国军也运用 AI 技术及时传递战报。各位线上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本次国防部汉光40号演习实兵演练的虚拟主播。Hello, online audience friends. こんにちは、オンライン視聴者の皆さん。中文版、英文版、日文版，通通都有。国军将俄乌战争的经验结合人工智慧推出虚拟主播，还能够快速转换18国语言，增加国际战略的传播能量。可以增加心防。这一次，在汉光演习之前，国防部的进行很多前导的一个宣传，提高这个建军率，也就是让民众可以更加的理解国军的付出以及一些防卫作战的思维。面对中共不断侵扰，国防部加强宣传汉光演习，提高建军率，在安定民心的同时，也要告诉中国台湾的军事实力可不容小觑。三立新闻周成辉、王一德台北报道。